新卧室住着就是舒服，这大床真软和哦，而且空间大，翻过来滚过去都掉不到地上了。嗯，电视机的声音。新闻早报，洪水灾难发生频繁，多条街道被淹没，对卧室造成了很严重的损失，影响巨大。有些不法分子利用这个条件趁火打劫，若是抢劫受灾地区的财物，请各位市民多加防范。什么？这年头真是做啥的都有，没想到洪水灾害这么严重，竟然还有人趁火打劫入室抢劫物资，这也太坏了吧。而且这洪水说不定下次就又要把哪里淹没了，我在这儿没亲没故的，要是有盗贼光顾恐怕不妙呀。不行，为了避免这种事情发生，我得做点准备，要不我打造一个避难所，既可以有效防止洪涝灾害，还能避免不法分子入室抢劫。嗯，感觉可以，如果建造的成功，那么以后我还可以帮别人打造，这就是商机呀。就这么干，那么先找一个合适的地方。这后院面积倒挺大，但是露天，不适合物品存放哦。屋里面每个房间都比较小，根本存放不了大量物品。有些小伙伴这时候就要说了，阿辉呀，你不能把墙拆了吗？这样空间不就大了呀。其实我也想过这个方法，可是这刚买的房子哪能天天拆墙呀，又费力，效果还不好。哎嘿，我看这间屋子就不错。哇哦，这里是一间车库，空间大，而且温度较低。为了对抗洪水灾难，为了我们的生命健康，为了能有更好的发展，我愿意奉献出我的车库改造成避难所。主要是我也没有车。先来一个六级防盗门，这种门子弹都挡不破，简直跟铜墙铁壁一样的，装上。墙壁呢，看起来已经很破旧了，估计停不了多久就会有蜘蛛网，刷上油漆。我买的这间房子地势比较高，如果洪水灾难真的发生了，那我这肯定是不会被淹的。但是嘛，到时候物资肯定比较匮乏，就算没被淹死，那没食物也要饿死呀。所以我先放几个大架子，摆上饮用水。有专家表明，人不吃东西只喝水能存活一个月左右，所以我要多备一些。水的保质期很长，再来几个大桶的。水的问题解决之后就是食物了，先来几个食物储存桶。来点罐头，这东西的保质期还是很长的。大米肯定需要来点吧，这可是生活必需品呀。多备上几个铁锹，真的被困了之后也不能坐以待毙，肯定需要动手解决。对了，现在里面还有点昏暗，来几个小灯。抗洪鞋摆上，抗洪帽，仪式感还是要有的。医疗装备必须到位，还有面罩。再来一个钟表，必须要有时间观念。那既然是对付不法分子，肯定需要来点家伙事儿。我现在所处的国家有枪是不犯法的，所以买几把枪，谁要是敢来我这捣乱，就让他有来无回。再来几个匕首。 OK， 完成。虽然我把避难所安排好了，但是我还是希望准备的这些东西都是多余的，希望灾难永远不要来临，同时也希望受灾地区能够坚强起来，对抗天灾。